家主，你可是南省第一顾家家主，你跟顾总都亲自来了，他们龙虎山也不知道派个人出来迎接一下。这龙虎山天师观乃是道教第一祖庭，不可胡言乱语啊！爸，爷爷现在病重，我们来龙虎山干什么？给爷爷祈福吗？我们是来求见新任至尊天师的，现在或许只有他才能救你爷爷了。爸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我们现在难道不是应该去寻访名医吗？你指望一个修道的老天师来救爷爷？你不懂，至尊天师可不是一般人呐！哎，请问道长，新任至尊天师可在观中？你们找天师干嘛呀？道长，我父亲得了一种怪病，遍寻中外名医，皆是束手无策。听闻至尊天师医道无双，特来寻医求药。爸，你真打算在道观寻医问药啊？是啊，家主，这道士只会神神叨叨的修道，哪里会什么医术啊？对，你们说的都对，生病了就去医院，来我道观干嘛呀？你懂什么？至尊天师不仅道法通玄，医道同样无双。道长，请不要与他们一般见识，还请代为引荐天师。不用了，天师很忙的，更没时间见外人。走。哎，爸，你跪下来干什么？道长，我父亲真的撑不了几天了，还请代为引荐天师。这张卡里有5000万，算是给您的辛苦费。起来吧，你是个纯孝之人，钱不用了，我对这些身外之物不感兴趣，我就帮你一把。不是很好办啊，你父亲呢，这是天人五衰，还是挺棘手的。故弄玄虚，还请道长代为引荐天师。听说新任至尊天师修为通天，比上任天师紫薇真人还要厉害。沧浪江发大水时，是他施展神通法术，一降澜江，免去了灾祸。他一定有办法救我父亲的。爸，你这也太夸张了，神话故事都没这么离谱啊！就是，哪有那么多神通玄术啊？你要相信科学。生病了就得吃药，给。这个药给你父亲服下，就没事了。道长，这药真的能救我父亲吗？药我反正是给你了，用不用呢？自己看着办吧。有没有搞错？连顾老的症状都没看呢，就随便给了一瓶药，这药不会有毒吧？爸，咱们还是找个神医再给爷爷看看吧，这来历不明的药不能乱用啊！不行，这是我最后的机会了，我一定要见到天师。道长，还请为我引荐那个天师吧。爸，那个小道士呢？飞什么？剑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家主，你也觉得这个小道士贱是吧？随便不知道给了一瓶什么东西，就要我们带回去给顾老吃，这不是害人吗？我把这个拿走，我去给扔了。住手！今天我们是遇见真正的高人了啊！这是高人给的药，你爷爷有救了。高人有多高？飞上天那么高。我们快点回去，把药拿给你爷爷。哎，走。师傅，你在练功吗？师傅，我爹扫完了。你这丫头，过来吧。师傅，我现在已经继任至尊天师之位，但是我还有尘缘未了，我想下山一趟。为师知道你平日里看似大大咧咧，没个正经，
其实啊，你心里一直记得10年前你们林家的灭门之仇。灭门之仇，不能忘，更不敢忘。你的仇家是古武界顶级世家的赵家，以前是师父不让你去复仇，怕你有危险。师尊的全权爱护之心，弟子铭记五内。但是你天资亘古未有，花了10年的时间修炼成了世上唯一的在世真仙，成就和实力也超越了历届所有的天师。你可以下山去为林家报仇了。弟子一定让赵家和他的走狗们血债血偿。徒儿啊，世间不应只有仇恨，还要有爱。当年为师下山游历，曾为你和京海的叶家之子叶天定下了一门天道婚约。你此次下山，顺便把这婚约履行了吧？啊！师父，你还坚持媒婆呢？天道婚约不可违，而且叶家之子气宇轩昂，去了保你不后悔。师父，您这个样子真的很像媒婆。混账东西！等会儿，了却尘缘以后，切记要真正担负起至尊天师的责任，匡扶天下，庇佑苍生。师父放心，弟子知道该怎么做。走了。师父给安排的婚约对象就在这里了。这不是龙虎山那个小道士吗？他怎么突然在我眼皮子底下出现了？好的，我马上来。走。小总，来。哎呀，这次啊，有了顾氏的100亿投资啊，以后呢，我们就飞黄腾达了。这也多亏了叶天他的女朋友啊。那是啊，陈家顾小姐可是我们南省第一世家顾家的嫡系。等他们结了婚，我们叶家在南省可就横着走了。这庆功宴上怎么还来了个道士？你好，我叫林雨薇，我是来履行婚约的。什么婚约？家师说，曾与叶家上一任家主定下了我和你们家叶天的婚约啊。这人是不是个道士吗？你一个臭道士，不好好在山上清修，想着结婚，结什么婚啊结？我虽然是个道士，但是我早已羽化渡劫，不染尘埃，我怎么可能会臭呢？而且我们正派修士不禁婚嫁情爱。你乐意爱，你找别人爱去吧。本少可不是你有资格惦记。你错了，我对你的也不是爱，是责任心。天道为证，婚约天成。你们若不让我嫁进来呀，你们会大难临头的。这还真是老爷子的笔记啊！爷爷老糊涂了吧？竟然让我跟这个臭道士结婚，这婚我不结。爸，大哥，老爷子都已经病成这样了，你还天天不着家，就想着怎么多捞点家产是吧？你们这是在以己夺人，我爸才不像你们，一个个掉钱眼里。我是去龙虎山天师观为老爷子求灵药去了。老爷子的病，连我请来的4大名医之首张神医都治不好。你们真的去龙虎山求来了灵药？老天师闭关了，我们没见到，这是一个扫地的小道士给的。什么？你居然拿着一个扫地的小道士给的药让咱爸吃？你是想害死咱爸爸啊？
那是世外高人，他给的药肯定没问题。爸，你真打算给爷爷吃这个药啊？那小道长简直是神仙一般的人物，我是亲眼看见他御剑飞行的。这个药肯定是灵丹妙药啊！爸，这种事情咱们私下说说就行了，当众说出来让人笑话。哎呀，以后你就知道了。顾正道，你是要弑父吗？哎呀，我是要救咱爹的命。作为顾家的一份子，我不允许你拿着这种来历不明的药让咱爸吃。谁知道你安的什么血？二叔，你凭什么这么说我爸？觊觎顾家家业的是你们才对吧？行啊，大伯，如果你非要拿这个扫地道士给的药给爷爷吃的话，也不是不行。不过如果没有救爷爷的命，后果你们两个要全部承担。你们又在打什么鬼主意？如果救不活老爷子的命，你顾青山就要把顾氏集团总裁的位置让给我。还有大伯，顾家家主的位置也得让给我爸。没错，只要你答应这2个条件，我就让你折腾老爷子。不可能，你们别想趁火打劫。好，我答应你们。爸，他们只是想控制顾家的家产，你不能上当啊！我相信小道长的为人，他绝对不会骗我的。爸，这药好像没用啊。顾正道，马上把家主之位给我交出来！还有顾氏集团总裁的位置，立马让给我。我爸也是一片孝心。再说了，爷爷吃了这个药，虽然没好，情况也没有变得更差。你们不要无理取闹。你少废话，赶紧兑现承诺，否则我让你们父子俩吃不了兜着走。你怎么会这样？我可是亲眼看着他御剑飞行的呀！爸，你清醒一点，那小道士都说了，让你相信科学。怎么了？想出尔反尔啊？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可不是好惹的。赶紧把故事交出了，要不然我让你们两个死无葬身之地。顾云婉，我看你是欠收拾。我顾正道向来一诺千金，你们想要顾家，那就给你们好了。爸，你还不知道他们父女俩是什么人吗？你把顾家给了他们，用不了3天全败光了。这差失了。爸，你好了，我就知道小道长是绝世高手，他肯定没问题。这小瓷瓶的药真的能起死回生啊！什么小道长，什么药啊？爷，这是我和爸去龙火山为您求来的。这是龙虎山老天师紫薇真人炼制的圣药九转大还丹。你在龙虎山见到老天师了？我们没有见到老天师，这是一个扫地的小道士，被我爸孝心打动给他的。既然不是老天师，那肯定是我请来的张神医救好爷爷的。对，张神医毕竟是4大名医之首，他救的吧？我爸为了求药跑了几千公里，又是下跪又是磕头的，你们现在在这里抢功劳，简直是太无耻了！爷爷，狗东西，你是在侮辱我一个古武大宗师的判断力吗？刚才我已经恢复意识了，你还想抢顾家？你们俩给我滚！看什么看啊？再看弄死你！过来，你那边好了。吴秘书，你去安排一下，我们再去一趟龙虎山，好好谢谢那个小道士。不用去龙虎山了，我刚才在南省酒店碰见了小道士，他好像要去参加叶家的庆功宴。在南省的庆功宴，太好了，我要亲自过去。哎呀，小林呐，现在时代变了，你拿着这么一份婚书过来，就想让我们接纳你，成我们家儿媳妇，你觉得这个
合理吗？你这话的意思是，你要悔婚？怎么，你一个死道士，我堂堂叶家大少爷，这婚我还悔不得吗？婚姻大事讲究门当户对，我们家叶天这么优秀，不是你一个小道士有资格惦记的。我说了，我对他不感兴趣。我此次来履行婚约，那是出于我的责任心，我是不忍看你们叶家受此劫难而已。放肆！你还敢诅咒我们叶家？我告诉你啊，我们叶天只会跟顾家小姐结婚，只会成为顾家的女婿。什么顾小姐？叶小天呢？把叶小天叫出来！啊，你一个癞蛤蟆，你也有资格见爷爷啊？你不会以为死缠烂打就能吃到天鹅肉吧？今天是我们叶家获得顾氏集团百亿订单的大喜日子，是谁在这吵闹啊？哼，你就是当年那个邋遢的牛鼻子老道的徒弟？叶小天，你就这么称呼你的救命恩人吗？我又没求他救我，是他自己说要积德行善，在我身上刷功德，我还没找他收费呢。这么看来，你子孙的行为也是你纵容的。没错，叶天和顾小姐的事情是我一手促成的。小牛鼻子，你就好好的回山修你的道去吧。我的孙子你 hold 不住，只有顾小姐来。人家顾小姐追求我们叶天，可是直接带着顾家的100亿订单来的。你呢，口口声声说跟我们叶天有婚约，你又能给我们叶家带来什么利益？我能为叶家带来什么利益？当年我师尊救下了还是赌徒身份的叶啸天之后，他用叶天的姻缘作为筹码，祈求我师父出手为他逆天改命。我师尊是看他可怜，被他求得有了恻隐之心，才答应了下来，而且还是以折损5年寿元为代价，用大神通为叶家施法，集天地气运为你逆天改命，所以你们叶家才能在短短几年的时间里发展到了青海前10的家族。这就是我为叶家带来的利益，够不够大？我们叶家能有今天，靠的是我叶啸天努力的拼搏，而不是靠一个牛鼻子在那儿掐诀的念咒带来的。我师尊为你折损寿元，替你逆天改命，你们背信弃义。好，你们做好了遭受天道反噬的准备了吗？什么天道反噬？当年我师尊签订婚约时，曾上表天地，焚香祷告，这才换来你们叶家如今的辉煌。但是若你们背信弃义，触怒天道，你们叶家必定遭受天罚，家破人亡。还上表天地呢？据我所知，在这个世上能有这般通玄之能的道修，也只有龙火山上的老天师。你那师傅一个牛鼻子的老道，他也配？哎呀，你是不是想说你师傅就是那个龙虎山的老天师啊？没错啊，我师父道号紫薇真人，就是龙虎山上的老天师。龙虎山那是道教祖庭，和顶级鼓舞世家赵家一样的存在。你一个寒酸的臭道士，也敢往自己脸上贴金啊！我呸！一群有眼无珠的鼠辈。罢了，叶啸天，我最后问你一遍，你确定你能接受天谴，背信弃义要悔婚是吧？哼！我叶啸天不是你吓大的，今天的婚约我叶家回定了，我倒要看看什么是天谴。有这么邪乎吗？晴天霹雳啊！这是最近梅雨天，响起声雷，还邪什么门啊？快扶起来！这是开始天谴的预兆。臭道士还敢诅咒我们叶家！来人，把他直接给我拖出去，直接打死！是。等等，电话。喂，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爸，怎么了？
完了，我们的3艘货轮在海上沉了。因为这事的影响，我们叶氏集团的市值蒸发了2/3，我们现在已经半只脚踏入破产的边缘了。这怎么会这样？你们叶家背信弃义，已经遭到了天道的厌弃，破产只是开始，下一步该人亡了。你少在这妖言惑众！我叶家，没事吧？我的腿突然没了知觉，怎么不能动了？来人，快找个轮椅来！破产，什么动静？怎么了？这是家破人亡，怎么回事？我们叶家不会真的要遭天谴吧？大家别慌，我叶家至少还有顾家的100亿订单，只要有他在，不管出什么事儿，叶家至少还能上几层楼。你还在抱侥幸心理？我告诉你啊，顾家的100亿订单没了。我说的，耶稣来了也回不来喽。江海顾家大小姐顾云婉到。顾家大小姐，顾家来了，我倒要看看是谁这么嚣张。这个臭道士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妄想嫁给我，被我拒绝之后，就满嘴胡说八道，诅咒我们家。你可得替我做主啊！放心，这口气我替你出了。你挺嚣张啊，敢跟我抢男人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需要知道你是谁吗？还有啊，不要拿你的鼻孔瞪我。听说你要取消顾氏集团给叶家的100亿订单，巧了，我在集团里就是负责这个项目的。你取消一个给我看看。哎呀，看你这个寒酸样，我估计你连手机都没有吧？要不要我借你一个，装模作样的打电话呀？哪有那么麻烦啊？等他一死，这顾氏集团给叶家的100亿订单自然就没了。哼，听你这意思，你想杀我呀？你有这个能力吗？不是没有，是没这个必要啊。你和叶天在一起，本来就是逆天取死，而且印堂发黑，不出7天必定横死。妈的臭道士，你敢咒我？跪下，找死！我说让你跪你就跪啊，你这么听话呢？给我上，把这个臭道士给我废了！是。找了这么一群废物，还敢拿来威胁我？好，我今天就让你看看顾氏集团的能力。福伯是宗师强者，我今天就看你怎么死。宗师，一个练武的也配拿来威胁我？狂妄！顾小姐找来了这2位宗师，今天林雨薇必死无疑。福伯，铁大师，就是这个臭道士伤了我，快帮我废了他！这天下呀，能废了我的人还没出生呢。你也是个武者，家里长辈就没有告诉你，宗师是千人敌，宗师不可辱吗？谁告诉你我是武者？还什么宗师之人不可辱？就算是你们武道巅峰的先天境啊，也只不过是我1指头的事儿。我倒要看看你的骨头有没有你的嘴硬。哎呀，就这样的实力，怎么敢来威胁我？这2个宗师连林雨薇的边都没碰着，他到底有多厉害呀？这是你呀，就有7天的性命了，我劝你还是夹着尾巴好好珍惜吧。长这么大就没受过这样的委屈，臭道士，我今天就要把你碎尸万段，把家族所有的宗师
全部调到金海酒店。你确定现在就要找死？快去把叶家供奉的6位宗师给我请来！这个林雨薇邪门的很，不把他趁机给他打死，我们叶家将永无宁日。臭道士，你不是很能打吗？今天就看看你到底怎么死！一条臭鱼烂虾和一堆臭鱼烂虾，对我而言没有区别。够狂妄，把他给我碎尸万段，让他见识一下顾家真正的实力。给我上！都给我住手！顾老怎么亲自来了？不是说生病了吗？难道是来见证我们2家合作的？都怪林雨薇这个畜生毁了这个庆功宴。叶天，还不赶快去扶着顾老！哎，好。这个时候就别想着出风头了，一定是我叫来太多宗师惊动了爷爷。他是想来看看到底是什么人这么大胆，敢在京海忤逆我顾家。我最烦你们这种刚打完小的又来老的。行了，你们一起上吧，我赶时间。等我爷爷出手，我看你今天怎么死。我等着。顾云婉，你竟然敢冒犯道长，实在是太放肆了。你不会是看这臭道士长得还可以，看上他了？我告诉你，他打了我，他就是整个顾家的敌人。竟然还敢口出狂言，简直该死！爷爷，我是在替顾家做主，他们却打了我，你应该为我做主啊！青山，你怎么能这么打人呢？是顾云婉太放肆了，她冒犯了道长。打这种畜生就要左右开弓。行，下一次我一定左右开弓。倒还挺明是非。顾老，是您误会了，是这个臭道士先打了云婉，云婉才生气的。你这个不知廉耻的贱人，也敢冒犯我们顾家的救命恩人！救命！顾家的救命恩人！京海顾云深拜谢道长救命之恩啊！起来吧，我也是看在你儿子孝心有加的份上，才随手丢了瓶药给你。道长，您的丹药救了我爷爷的性命，您是我们顾家的救命恩人，我们顾家欠您一个天大的人情。举手之劳。我知道那个丹药是老天师炼的，但您能够拿给顾家，也足以让顾家成情了。这瓶药其实是我随手炼的。他炼制的，算了，这次就不揭穿他了。无论如何，您救了我爷爷的命，我们顾家向来恩怨分明，今天这件事情，一定给您一个满意的解释。爷，顾云婉这个败类，冒犯恩公，罪不可恕，请您下令严惩。正道，在，给我废掉顾云婉一条胳膊，另外再停掉他所有的费用。是。爷爷，我是你亲孙女，你不能这么对我。在我来的路上，已经听说了你们叶家的所作所为。像你们这种背信弃义的家族，不配和我们顾家合作，把一订单取消。不是，顾少，你可不能取消订单啊！我们叶家现在风雨飘摇，你要是真取消了，我们叶家就破产了呀！破产也是对你们背信弃义的惩罚。顾少，这里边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他一个道士，就是个神棍，怎么能是你的救命恩人呢？他没有救你这个能力啊！小道长对我们顾家的大恩，还轮不到你在这里说三道四。另外，有我顾青山在顾家的一天，你们家这个叶天就休想踏入顾家的大门。爸！道长，对于我的惩罚结果，您还算满意？就这样吧，毕竟我也懒得跟一群将死之人计较。道长，您刚下山，想必还未找到落脚之地，不如先去寒舍做客，也给老朽一个表达感激之情的机会。顾家是南省顶级豪门，消息灵通，顺便了解一下赵家的情况也好。好，那请。你们最多还能活7天，抓紧准备后事吧。我们叶家彻底的完了。云婉，这可怎么办呀？
一个大男人，你哭什么哭？我没死，天就不会塌。送我去包扎，我带你见个人。事情办好了，出了一点意外，还没办好。顾云婉，你知不知道本少为什么要屈尊见你？我知道二少，赵家要入驻南省，需要顾家这个南省第一豪门做跳板。我爷爷他是个老古板，他不肯给赵家当口，所以你让我下药毒死我爷爷，好掌控顾家，替赵家当口。那你知不知道，没用的狗是用来杀的？二少，我今天本来差一点就成功了，我爷爷他马上就死了，谁知道半路杀出来个龙虎山的臭道士，他一颗九转大还丹，又把我爷爷给救回来了。九转大还丹，老天师不是死了吗？他怎么给你爷爷拿药啊？不是老天师，他就是个臭扫地道士，好像是叫林雨薇。林雨薇这个名字耳熟，我好像在哪儿听到过。二少，他不但坏了我的好事，他还对赵家不敬了。他说见了你就把你打成太监。二少，不是我说的。不是你说的，我就不能打你了吗？哼，一个小小的臭道士也敢挑衅我赵家。看来是时候让世人明白我赵家的厉害了。我要让这个林雨薇死！小道长，哎，我可不小。那我们该怎么称呼你啊？在尘世之中的话，叫我林雨薇就行。林小姐，你们龙虎山还真是卧虎藏龙啊！你应该也是一个医道高人吧？能不能帮我爷爷再看一下，会不会留下什么后遗症啊？老顾服用了我精心炼制的九转大还丹，现在是百病不生，至少还能活个50年。人啊，果然还是有虚荣心的，说了自己都信了。爷爷，吴秘书叫我签个合同，我先去一趟，你们先聊。快点处理好，过来陪林小姐喝茶啊！拜拜。林小姐果然慧眼如炬呀！我在服用了九转大还丹之后，不仅身体大好，甚至还一举突破到了大宗师境界。我顾家也有大宗师坐镇了，那岂不是说我顾家很快要跻身一流的鼓舞世家行列了？林小姐对我顾家恩同再造，今后若有差遣，赴汤蹈火，我顾家也在所不辞。老顾，你还是挺有良心的嘛。人若是没了良心，那与禽兽有何异呀？聊什么呢？这么开心？林小姐，你被叶家的贼人退了婚，我这孙子也算俊了，不知林小姐是否愿意下嫁我顾家呀？老顾，我刚夸完你有良心，转头你竟然想当我爷爷？爷爷，你怎么乱点鸳鸯谱呢？我不娶。胡闹！像林小姐这种人才，你都不娶，你还想娶谁呀？我知道林小姐是咱们顾家的救命恩人，但现在这个年代，报恩也不流行以身相许了吧？他的命格明明跟赵家气运不合，却又纠缠不清，难不成最后的命运是被赵家逼迫结合？有点意思啊，反倒与我的命格是龙凤和鸣。我算了一下，我跟顾青山的命格倒还是挺符合的，结婚也不是不行。那可太好了！我看呐，择日不如撞日，
你们今天就去登记结婚。爸，你怎么也叛变了？放心，我这个人可很旺夫的，跟我结婚，保你平安。这是旺不旺夫的事情吗？我们甚至还是第一天认识，根本就不熟啊！谁先认识谁啊？慢慢处呗。我不是，林小姐既然对你满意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快去跟林小姐领证结婚。林小姐这个孙媳妇儿，爷爷我认定了。爸，您放心，我呀这就亲自带他们去登记结婚，顺便给林小姐给雨薇买几套新衣服。这身衣服拍结婚照不太合适啊。哎，好好好，快去。我爸，回来了，怎么样？证领了吧？我们去婚姻登记处的时候，人家下班了，但是我找了人帮忙给办好了。现在呀，雨薇已经是咱们家的媳妇儿了。好，那太好了。来，雨薇，谢谢老爷子。对了，雨薇啊，我给你们已经准备好了婚房，不过呢，要收拾出来呀，需要个把月的时间。这段时间呢，你们俩就先住在这儿，快上楼洞房去吧。爷爷，我们今天才刚认识。哎，就是因为今天才刚认识，那才要多多接触嘛。快去，爷爷我还等着抱曾孙子呢。你们两个可得多加把劲儿啊！哎，快去！哎，听话，快！哎，你这是干什么？看不出来吗？我睡床上，你睡地下。分床睡，可生不出来小孩子哟。你还真打算生孩子啊？这不是你爷和你爸的意思吗？别拿他们压我，我顾青山可不是屈服家族之命的软柿子。你还很有深度啊。我向往的是轰轰烈烈的爱情，而不是父母之命。再说了，你也不是我理想型。那你理想型什么样的？我未来的老婆，就算不是像天色战神那样子五勋盖世的存在，那应该有女财神之称的女首富和婉婉那种商业巨鳄，明白了吗？哎，你说的这两个我都认识，他们都是我徒弟。哼，你还真能吹牛啊！人家两个都是不出世的人杰，你凭什么当人家师傅啊？我堂堂至尊天师，我收两个杰出人当徒弟，很合理吧？哎呦，我堂堂至尊天师，要不是我看见你在龙虎山扫地我就真信了。哎，谁跟你说至尊天师不能扫地的？你刚才说九转还魂丹是你炼着的时候，我就应该拆穿你。哎，强者的世界你不懂，以后你就明白了。切，你睡地下，我睡上面。你去哪儿？我可不占你便宜，我去客厅睡。你是认真的吗？当然了，我这种身份的人怎么会跟你一个小辈计较啊？我去客厅睡。你爱去哪儿睡去哪儿睡。我只是怕爸爸爷爷晚上起来以后看见他不好解释，不是因为担心他住客厅里着凉。没错，就这样。他在那神神叨叨干什么呀？哎呀，该不会是在跳科目3吧？哎呀，爷爷给我娶了一个什么神仙老婆回来啊！哎呀，哎，你昨天晚上神神叨叨的在那干嘛呢？该不会是在修仙吧？这世界上哪有那么多神仙啊？你呢，要相信科学。哼，你一个道士在这里研究科学，怎么你想考研啊？正所谓天文地理、阴阳八卦，这修道和科学本来就不冲突，都是探索世间奥妙，突破人类极限。老公，你别这么叫我，受不了一点。
鸡皮疙瘩都要起来了。你还是叫我顾青山吧。你这毛病得赶紧改啊！我们可是领了证的。青山，你对北方赵家了解有多少啊？北方赵家，你问他们干什么？哎，你该不会是在龙虎山扫地扫得无聊了，想跳槽去赵家吧？跳槽？我是要灭了赵家。真会开玩笑你！快告诉我你在开玩笑啊！以后看到拿我们大夏龙雀的人，一定不要暴露自己的身份，更不要去找赵家报仇，别把你的玉佩弄丢，好好的活下去。终归是来迟了一步，没能救下林家。无量天尊，此子和我有师徒之缘。算了，就当我是在开玩笑吧。跟我讲讲赵家。你最好是在开玩笑。赵家，他可是北方顶级的古武世家，不仅权势滔天，而且高手如云。哎，听说啊，他们赵家的大宗师一双手都数不过来，而且赵家老祖的实力更是已经跨越了大宗师，进入了爆丹境巅峰，更是有大夏龙雀这种神器傍身。他把大夏龙雀都随身带着吗？这我也只是听说，我还真不知道。哎呀，我们顾家和赵家又没有什么合作，我自己呢又接触不了这种顶级的强者。顾家没跟赵家合作成功，那为什么昨天我给顾青山推算的时候，他的命格会跟赵家纠缠不清？喂，什么？岂有此理！我现在过去，我得去公司一趟，早饭叫外卖吧。出什么事了？需要我帮忙吗？工作上的事情你也帮不上什么忙，我先走了。你这遇到的麻烦还真不小啊！谁在我们顾氏集团惹事？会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拿人钱财，受人所托。受谁什么托？这你就不必管了。顾青山，既然来了，就把这份协议给我签了。股份转让协议？顾云婉，你既然让我把手上所有顾氏集团的股份无偿转让给你，顾青山，这份股权转让协议，你若是敢不签，老子便杀了你！龙会长，我爷爷的病已经治好，我们顾家可不是好惹的。罗会长，他在威胁我龙某从来没把顾云深那老东西放在眼里。来人，先把这个小秘书的胳膊给我砸碎！不要！住手！放开他！别急，先废了他，下一个就轮到你。你眼里还有王法吗？王法，在这南省13市，我龙少成就是王，我说的话就是法。砸！让我看看，这南省的天值几斤几两？林宇辉，你还敢冒头？
龙会长，就是他打伤的顾小姐。龙会长，这个就是二少要杀的那个小道士。嗨，你快杀了他！哼，这可是自己送上门的功劳。哎，你是自裁呢，还是让我叫人送你归西呢？林雨薇，你快走！龙首城是天龙会的会长，你惹不起的。没事儿，有我在，天塌不下来。我林雨薇的老公，可不是谁都能欺负的。龙会长，他压根儿没把你放在眼里啊！本想给你个痛快的选择，你偏不要，那就别怪我了呀！来人，弄死他！你这么能打的吗？他们太弱了，也不知道这个实力是怎么称霸南省的。就这点本事，也敢在我面前叫嚣？那老子今天便亲手宰了你！龙首城的实力比我爷爷还要强，据说已经到了爆丹境，你打不过他的，快走啊！走，老子亲自出马，他便只有死路一条。抬我的青龙刀来！龙首城，林雨薇是我的老婆，你今天要是敢动她，我顾青山一定倾尽所有，要和你们天龙会不死不休。好啊，那我便当着你的面宰了他，看你如何给我个不死不休。你这个刀，怕是不太锋利。林雨薇，龙会长这把青龙刀是天外云铁所铸，吹发可断，无坚不摧呢。恐怕分分钟你就要身首异处了。龙会长，他看不起你啊！林雨薇，别闹了，你快走！等我们顾家的高手到了，说不定你还有一丝生机。不必了，来来来，往这儿砍，看看能不能砍下来。林雨薇，你疯了！龙会长，我要是你，我肯定忍不了，这也太嚣张了！我长这么大就没见过你这么嚣张的人。混蛋，你找死！不要！哎！怎么可能？难道他刀枪不入？这怎么会？青龙刀可是神兵利器啊！好些门，难道是行练金钟罩？你没事吧？怎么回事？怎么一点伤都没有？我练过金钟罩，你听说过吧？一派胡言！在爆丹境之下，就没有我一刀解决不了的。如果有，那便3刀。我奉劝你一句啊，你现在最好乖乖离开，这样的话还能有一些生机。我承认你有些能耐，但我龙首城从来不知道害怕为何。今天你必死无疑。龙首城，你真当我们顾家是你捏的吗？顾青山，顾家可不是你说了算的。龙会长要杀的人，谁都拦不了。林雨薇，你不是说我们叶家不剩7天了吗？我看你还是好好想想你自己的头七怎么过吧。天堂有路你不走啊，那既然这样，我就给你一个机会。好，那我便让你知道什么叫大宗师不可辱。小心！我怎么动不了了？啊！怎么会这样？怎么回事？不知道啊！林雨薇，你敢打龙会长？怎么回事？挨了一巴掌，居然一点反应都没有。这下知道什么是恐惧了吗？那种未知领域的恐惧。坐下。龙会长，龙会长，
你这是干什么呢？他这么侮辱你，你还不杀了他？这死贱人！我要是能动，我一定要砍了你！龙守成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这说明他想跟我们好好谈谈呗。龙守成，和谐社会不要总是喊打喊杀，要遵纪守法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还有啊，要讲文明，懂礼貌，不要总是出口成脏。跟我老公道歉。对不起。啊？还让我老公签股份转让协议吗？林雨薇，你到底在搞什么鬼啊？我劝你最好老实点，要不然老子今天不会放。你过来。你让我过去我就过去啊，我不要面子啊！你说你一个将死之人不好好等死，你在这跳什么跳？我警告你，你最好赶紧放开我！我现在可是替赵二少办事，他可是北方赵家的嫡系子弟。你要是敢动我，二少一句话就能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你说什么？你居然和赵家人勾结到了一起！哎呀，云婉现在可是最被二少看重的。我原本以为你会慢慢懂事，没想到你越来越蠢。你难道看不出来吗？赵家是为了利用你来蚕食顾家。你少给我提顾家，总有一天我会让你跪在我的脚边，让你看着我抢走属于你的一切。为赵家办事是吧？更该打死。我说怎么你的命格跟赵家纠缠不清？什么命格？算了，现在已经变了。林雨薇，敢打我，赵家不会放过你的。放过我？我还不会放过赵家呢。回去告诉赵家，还记不记得我林雨薇？让他洗干净脖子，等着我去杀！滚！林雨薇，你疯了！我不是跟你说过赵家有多厉害吗？你竟然还敢这么挑衅他们！这丫头也太狂了吧！赵家那种庞然大物都敢惹。好，林雨薇，你就等着赵家和二少的怒火吧。滚！雨薇，我们走，我们是二少的人，让二少来收拾他们。走。哼。罗会长，我问你的问题你还没有回答我呢，还让不让我老公给你签股权转让协议书了？不用了，这一切都是误会。顾少，对不起，求您饶我一次。你要是不满意的话，那我再问问他。既然都说是误会了，那就算了。那我可以走了吗？行吧，既然问题已经解决了，那就不用解决创造问题的人了。走吧。林小姐，多谢您的不杀之恩，这个是我的名片，以后在南省，但凡遇到什么麻烦，尽管吩咐。刚才怎么回事？你是用了什么神仙手段吗？别傻了，这世界上哪有什么神仙啊？你要相信科学。那刚才那把刀，我堂堂龙虎山道士，会个金钟罩怎么了？金钟罩不是少林寺的吗？是吗？那不重要。那龙守成，他可是半步爆丹境的强者，你竟然能让他令行禁止？这说明龙守成这个人还是挺有素质的嘛。你看，我耐心的跟他说教，他能虚心的听进去。南省地下霸主，有素质，给他讲道理还能虚心听进去，这就更不科学了呀。你以前跟龙守成打过交道吗？没有，我们顾家做的是正经生意。那不就得了？你这个人啊，不能以貌取人。哎，说不定龙守成这个人私底下还扶老奶奶过马路呢。这么简单吗？哎呀，不管怎么样，今天谢谢你过来帮忙。但是你刚才挑衅赵家实在是太冲动了，赵家不是我们惹得起的存在。哎呀，我心里有数。
有说就行。顾云婉那个败类，竟然和赵家二公子勾结到了一起，我得告诉爷爷。另外，让爷爷去找一下赵家人，帮你缓和一下。你这是在乎啊？你该不会是爱上我了吧？谁在乎你啊？我才不会爱上你呢。也对，我既不是什么至尊天师，也不是像何婉婉那样的商业巨鳄，我仅仅是他们的师傅罢了。好不了3分钟，又现原形。会长，我们就这么走了吗？刚才那个丫头在你面前那么嚣张，你为什么不把她碎尸万段？蠢货！那林小姐强的邪门，她给我的压力比宝丹境强者的都要厉害。说不定已经是传说中舞进虚空的先天之境，岂是我能抗衡的存在？她这么强，可是我们没有完成任务，赵家那边……赵家要是不满意，让他们自己去找林小姐。是。12点了还不睡觉啊？沙发睡不习惯啊？我研究科学呢，别管我了，你先睡吧。哦。别担心，有我在，没事儿，有我在，天塌不下来。我林雨薇的老公，可不是谁都能欺负的。龙会长，哎呀，受不了了！林雨薇，你过来。干什么？回房间睡。你死了这条心吧，我是不可能打地铺的。没让你打地铺啊，跟我一起睡床上。你这是想通了？想通了。就知道躲不过这一天，来就来吧，真是便宜你了。哎呀！你脱衣服干什么？你睡觉不脱衣服的呀？没必要脱得很彻底吧？那你是喜欢穿着衣服的？我是让你上床睡觉，不是跟你睡觉。哦。今晚我睡这边，你睡那边。看到这条线了吗？你要是敢越线，我就叫你好看。还真以为你想通了呢。说好不过线的呢？你怎么过线了？过线的是你好吗，大哥？是你抱着我的。我过线怎么了？我又没对你做什么，要不是你，这整张床都是我的。好看吗？挺好看的。你还看？啊！
我去洗澡去了。特地跟我说去洗澡，是想让我等他，还是在暗示我跟他一起洗啊？还说我是流氓，我再也不相信什么暗示了，除非明示，否则我绝对不主动。哟，干嘛呢？在这玩过家家呢？我在整理我的随身物品，顺便找一块。哎，这块萝卜是你们龙虎山的土特产啊？这是昆仑的土特产，叫万年雪参。听说这玩意儿一根须子能增加1甲子的功力。回头呢，我教你一套修炼方式，你搭配着服用。要是内力真这么容易提升的话，那些古武宗师、大宗师的地位就不会那么高了。你爱信不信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我大徒弟萧天策给我的，说是麒麟殿的信物，用它呢可以调动麒麟殿的一切力量。哎呀，你这爱吹牛的毛病啊，真的改了，否则迟早祸从口出啊。那麒麟殿啊，是大夏官方最强战力机构，萧天策更是官方实力第一人，能随便拿来吹牛吗？本来我想着我们都结婚了，我给你做一套配饰，护你周全。谁能想到啊，你这么不信任我，搞得我一点兴趣都没有了。你还有玉雕的能力呢？我刻的阵法呀，算了，我顶多给你雕一玉盘，之后的呀，看你表现吧。喂，爷爷。好，我们现在过去。爷爷让我们过去一趟，你的这些小破烂回来再收拾。走。雨薇、青山，青山，你们来了，你们来了，快坐吧。爷爷、爸，你们这么着急喊我们过来，出什么事了？昨天你和我们说了顾云婉那个孽障吃里扒外的事情之后，你爷爷一怒之下把他们父女俩逐出家门了。还是爷有魄力，这对父女俩继续留在顾家，以后啊只会惹出来更大的麻烦。哎，有魄力啥呀？这不是遇到难事了吗？一时拿不准主意，所以才请你们过来商量嘛。明天赵家要举办招商会，在青海挑选合作伙伴，还给我们顾家发了请柬，有点意思啊。昨天的事情已经很清楚了，赵家就是想吞噬我们顾家。这个招商会恐怕是专门针对我们顾家设下来的鸿门宴。哦，青山，你的意思是说我们最好是不去？对，我们不去。赵家确实全力滔天，可我们顾家没有和赵家合作的打算，所以我们惹不起就躲着。不，这个招商会我们一定得去。你知不知道，这摆明了就是一场鸿门宴啊！我知道啊，但是你觉得你不去就能躲过吗？我觉得雨薇说的对，这赵家送来了请柬，摆明了就是不给我们拒绝的理由，不去也得去呀。明天我亲自过去一趟。不用了，老爷子，明天我亲自带你们去会一会这个赵家。走了。林有为，你等等我。听说赵家老爷子赵无极正在闭关寻求突破。是啊，如果他突破了爆丹境，那就进入了先天境，也就具备了汇聚龙脉气运的神通，到时候肯定会成为大夏的国师。再加上赵家本身就有那么多的大宗师，真就举世无双了。雨薇好像对赵家很有敌意啊。爸，雨薇那是因为我们顾家才对赵家有敌意的呀。哎，你误会了，我不是怪雨薇，也不是要推卸责任，我只是觉得我们跟他现在处境都很危险。
其实呢，我倒不这么认为。哦，我可是亲眼见过雨薇的神通的。我相信，只要有他在，就算是赵家，也不是他的对手。明天我们也一块儿过去，不能让雨薇一个人面对。是。嗨，等一下，你昨天刚说了赵家的坏话，明天你就去招商会，那不就等于送人头上门吗？你先冷静，这个事情要从长计议。这赵家要是真像你说那么强，真要那么在意我的话，就算我们躲在家里，他不是一样会上门取我们人头吗？放心吧，对我有点自信，这种小场面我还是能应付得住的。你要是实在不放心，明天跟我一起去。哎，一会儿进去以后，你一定不要激动，什么事情要看我眼色行事。你看什么呢？我在跟你说话呢。别说话，我在算这个地方的风水。不愧是京海的顶级大酒店，风水不错嘛，适合埋尸。你说什么呢你？是啊，好久不见。最近项目谈得怎么样？你该不会真的要杀人吧？放心，我是守法公民，我只杀畜生。赵小姐，那就好。来，我们去找个角落装小透明。林雨薇，这是赵家的招商会，你一个神棍跑到这儿来干什么？这请柬让我来的，这是给顾家的请柬。你一个顾家的儿媳妇，谁让你进来的？滚出去！我顾青山的老婆凭借着请柬进入了会场，合乎规则，你凭什么赶她走？反倒是你，明明已经被顾家逐出了家门，怎么还好意思打着顾家的旗号进入会场？顾青山，你把我赶出去，很得意吧？不过你也高兴不了太久了。至于我为什么在这儿，云婉现在可是赵家旗下的新子公司云庭国际的总裁，而且这赵家招商会筹备负责人就是他。林雨薇，自己说说，就你这种贱人，云婉有没有资格让你滚出去啊？不想滚也没关系，留下来见见世面吧。怎么回事？那边是怎么了？你现在就跪下，把这水果给我捡干净了，我就让你留下来。哎呦，怎么还打人呢？看来打了一巴掌脸消肿之后，你气也消退了。林雨薇，昨天赵家人没来，你打我；今天赵家人来了，你还打我，那他妈赵家不是他妈白来了？陈副会长，有人闹事，快叫人来！我们是受邀前来，我劝你不要没事找事。林雨薇，我今天就让你死无葬身之地！我们退一步海阔天空，不要跟他们硬碰硬啊！这世上还没有能让我退一步的人，放心吧，有我在，天塌不下来。你，顾总，这是发生了什么事情了？陈副会长，就是这个臭道士打了我，你快把他给我废了！你是赵家的人吗？老赵家跟我们那是忠实的合作关系。鄙人天龙会副会长，这家酒店也是我们天龙会罩着的，你敢在这儿闹事儿，这不是找死吗？陈副会长，我劝你不要乱来。上一次你们龙会长还给了我老婆她的名片，他就是一个臭道士，有什么资格拿我们会长的名片？来人，把他腿脚给我打断！是。我今天是来找赵家算账的，看在龙首城之前挺有眼力劲儿的份上，我给你一个滚出我视野的机会。原来是个古武者，我说呢，怎么这么大底气？今天我就亲手废了你，让你知道什么是天龙会不可辱！住手！
顾怎么来了？顾家的人怎么来了？顾云山、顾正道，你们这是要为了这个野丫头跟我们天龙会作对？陈副会长，林雨薇，她是我顾家的儿媳妇，不是什么臭道士。我不管这么多，总之这个死丫头动了我们天龙会的人，今天我必须废了她。来人！是。陈道荣，我们顾家也不是好捏的软柿子，我劝你不要过分。今天我就给你过分一个看看，这个死丫头我吃定了，耶稣也留不住她。我说的。哼，如果这话是龙守成说的，我或许还会忌惮，但你区区一个副会长，还没资格这么猖狂。顾云山，你个老不死的东西，你再敢多一句嘴，把你一起废了！你个孽畜，我可是你爷爷！怎么了？你想打我呀？我现在可是赵家的人，你敢动我一根毫毛，骨灰我都给你扬了！打死你这个负小败类！陈副会长，快把他们给我弄死！你们顾家为了这个林雨薇跟我们天龙会作对，那就一块去死吧！龙守成都不敢在我面前放肆，你哪来的胆子在我面前喊打喊杀？老大，没事吧？鼓噪！陈道荣，你躺地上干什么？会长，你可算来了！有人打我，这是跟咱们天龙会作对啊！敢打我天龙会的副会长，那就是不给我龙守成面子。那老子今天就把你们一个个都挫骨扬灰！会长，就是他，会长，就是他打我。看来只能和天龙会拼死一搏了。林小姐，这长怎么给他跪下来呀？这什么情况呀？什么来历呀？会长，你这干什么呀？我问你起来，会长。滚蛋！地上凉，快起来。谢谢林小姐。刚刚你说要把我怎么着来着？我没听清。误会，天大的误会！别说您林小姐想要对抗天龙会，您就是让我把天龙会解散，我都没问题。龙会长为什么会这么畏惧雨薇呀？上次也是这样子，林雨薇让他做什么，龙会长就做什么，甚至还把名片给了雨薇，说谢他的不杀之恩。那刚刚你的手下在我面前喊打喊杀，这应该不是误会吧？啊？哦，好办，来人，把陈道荣这个不长眼的狗东西拖下去，腿打断！不是，会长饶命啊！会长，我为天龙会勒过血，我为天龙会勒过口告，会长。你说林雨薇手上会不会有龙守成什么致命的把柄啊？不可能，像龙守成这种半步爆丹境的强者，不可能被人拿捏把柄来威胁。我看是你们想的太复杂了。雨薇神仙一般的存在，龙守成武功再强，绝对不是雨薇的对手。这怎么可能？林雨薇这么年轻，难道他的实力比龙守成还强？林小姐，顾云婉这个贱人刚才是不是也冲撞您了？要不要我替您把他的腿也给打断？龙守成，你敢动我，赵二少来了饶不了你！狗东西，要是赵二少站在这儿，我或许还忌惮他3分。你不过是赵家的一条狗，你觉得赵二少会因为你一条狗跟我撕破脸？你们敢这么对我，赵家人来了，把你们都杀了！赵氏集团总裁赵伟业到。赵总，这个天龙会联合顾家，要遭赵家的反呢。这个龙守成他刚刚还打我，你要替我做主啊！赵总，这云婉说的对呀，他这林雨薇根本没把您和赵家放在眼里，一点小事都办不好，没用的东西，我来处理。欢迎各位来到赵氏集团的招商会。今天我们赵氏集团
将在诸位之中选择一家合作商，全权负责赵氏在京海的所有业务。赵总，选我禁卫集团愿意出10亿拥护赵家。我宏远愿意出20个亿。赵总，请给我们一次机会吧。我们和赵家没有合作的意愿，咱们先离开这是非之地。哎呀，来都来了，不收点赵家的利息，太吃亏了。我能感受到诸位的热情，不过综合考虑之下，我们还是决定选择顾氏集团作为赵氏的合作伙伴。顾家主，合同在这儿，你们顾家是全场最大的幸运儿，签字吧。赵总，我们顾家还没有和外人合作的意愿，您把这个机会让给别人吧。你觉得我是在跟你们商量吗？合同已好了是吧？来，我看看。哼，那你就好好看看。赵氏集团旗下子公司云庭国际以1亿元价格全资收购顾氏集团100%股权。赵总，你们开出来的这个条件，跟不花钱就拿走顾氏集团所有股份有什么区别啊？当然有区别，不花钱就拿下顾家，那是强抢。虽然说我赵家权势无双，但也是遵纪守法之辈。看来这10年过去了，你们赵家只是学会了又当又立。顾青山，你别以为把我逐出顾家了，这顾家就是你的囊中之物。我告诉你，最终顾家还是我的。你们赵家是非要把人逼死吗？放心，死不了。你们顾家的固定资产，我们会留下1%，足够你们生活下去。照你这么说，我们还得感谢你呢。告诉你，我是绝对不会签这种不平等的条约。合同上有赵氏集团的公章，就代表了北方赵家的意志。你想违逆赵家，大可试试。那你看好了。不要！你敢！你们赵家的什么意志啊，在我这里狗屁都不是。入籍赵家，你找死！这赵伟业不过是赵家的旁系，才30岁，竟已达到了宗师境，这难道就是北方赵家的底蕴？爷，救救宇威！你好狠毒啊！竟然令我经脉尽断。赵家旁系，区宗师巅峰，蝼蚁一般，死在我手里都不配。赵家嫡系不敢出来，就让旁系顶是吧？让赵家嫡系给我滚出来！这顾家丫头疯了吧？撕了赵家的脸面，伤了赵家的旁支，这就算了，竟然还对赵家嫡系叫嚣，他怎么敢呢？身手不错呀，顾家是少年得志，还没有遭到社会的毒打吧？再怎么少年得志，也不能没有脑子啊！北方赵家那种鼓舞巨无霸，那是能挑衅的吗？会死无葬身之地啊！赵伟业虽然是赵家的旁系，但也代表着赵家的脸面啊！你怎么敢当众废了他？而且还敢当众去挑衅赵家嫡系？知不知道赵家一怒，我们都将死无葬身之地啊！死无葬身之地的只会有赵家。相信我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你怎么还在逞强啊？好，就算你能打得过大宗师，但是你知不知道赵家的大宗师多如狗啊？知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啊？我们走，叫上爷爷和爸，咱们去国外重新发展。哎，伤了人还想走啊？不要怕，就算是天塌下来，我都顶得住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吗？哎呀，宇威这次是真的太冲动了。不，这件事宇威没有错，那赵家都把刀架在咱顾家脖子上了，再不反抗，难道我们就任人宰割吗？我们去反抗赵家，那就是螳臂当车。宇威说了，不怕赵家。哎呦，宇威年轻气盛，你也糊涂。赵家有多强，你还不清楚？爸，你应该对宇威多一点信心。哎呀，宇威绝对是神仙一样的存在。再说，我们顾家也不是孤军作战呢。龙会长，我觉得应该好好聊一聊。
顾家主想要跟我聊些什么？这赵家行事作风霸道，想必你比我了解的更多。这赵家进入南省之后，蚕食了我顾家，天龙会的下场应该也好不到哪儿去。老顾，你这是想骗我做出头鸟，去对抗赵家？不是这样的，我们是互助互利，只有我们双方合作，才能有一线生机呀。那好，我天龙会今天就与顾家结盟，同生共死。都这个时候了，龙守成竟然选择和我们顾家一起对付赵家，说明龙守成这个人还是挺聪明的，能做出正确的选择。你以为你们多了个天龙会，就能跟赵家抗衡了？等赵家二少来了，你们一个个都得死。哎呀，我们走，不能和赵家硬对硬啊！我不走，我要等赵家嫡系来。你能不能理智一点啊？谁在我赵家的招商会上闹事儿啊？完了，这下走不掉了。二少，顾家联合天龙会要遭赵家的反呢，特别是这个林雨薇，他最可恶，他直接废了赵祖啊！是啊，二少，他这不是看不起您吗？赵伟业这个废物，连个黄毛丫头都对付不了，简直丢尽我赵家的脸。抬头！哼，顾云深，我赵家要拿你当狗，给你面子，你敢不识抬举？这份荣幸，顾家受不起。现在我给你们两个选择，要么无条件归顺赵家，成为赵家的附庸，要么顾家从此世间除名。我们顾家只想保持现状，你敢不给我面子？我们做事向来如此。你倒是主动跳出来，现在你给我跪下，我可以考虑给你个痛快的死法。我让你来是受死的，不是让你在这耀武扬威的。不要激化矛盾，惹不起我们就走。当赵家决定入驻南省的那一刻起，顾家就已经没有退路，这矛盾已经没有挽回的余地了。你说的还真没错。你就是顾青山啊，倒是识点大局。赵二少，我们顾家只是想在南省安心发展，请您高抬贵手。没问题，只要你给我当口，一切好说。请你说话放尊重点，不要怕，等我帮你把他弄死，你乖乖听话，我就可以给你们顾家再一次当口的机会。你这个像狗一样的东西，还敢碰我老公！太好了，林雨薇不知天高地厚，二少都敢打，他们死定了。刚才我还真担心，这下好了，赵家一怒，服尸千里，以后京海就是我的天下了。怎么了？你怪我太冲动？没有，我也想打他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面对狂风暴雨。这算什么狂风暴雨？你呀，就在旁边乖乖看着我怎么收拾赵家。从小到大，没人敢打我，你是第一个。赵家的嫡系呢？还有吗？没有的话，你先死一步。嚣张！现在我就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。二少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还请你能高抬贵手。顾云深，我要杀的人你都敢保？当我赵家的刀不利吗？赵家的刀是利，但林雨薇是我老婆，我们顾家一定要保。好，那顾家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二少，这里是南省，还望您能给我龙守成几分薄面，接过此事。龙守成，你在南省是个狠角色，但在我赵家眼里，你就是一条狗。如果你要帮他，你就跟他一块死。好，我天龙会今天就跟李小姐共进退，即便是死，也要咬下你赵家一块肉。来人，在。两个大宗师配4个宗师，就敢叫嚣要保我要杀的人。来人！把他们跟林雨薇一块给我杀了！是。这就是古武世家的真实实力吗？随便一出手，
就是8个宗师，4个大宗师。林雨薇，你死定了！那你们就睁大眼睛看清楚，你们心目中神一般存在的人，是怎么被我踩在脚下的。青山，你先别说话。雨薇，这个事儿，你能不能给我交个底？爸，一切有我在，您放心。我信你。青山，你先回去，你们护送青山少爷回去。我不走，我要和你们一起面对。青山，你不是武者，留在这儿，大家还要分心照顾你。放心吧，不会让你年纪轻轻就丧偶的。那我先回去，你们小心一点。林雨薇，我在家里等你。想走？问我了没？来，把这小子给我抓回来！爷爷，青山，快走，别回头！爷爷，雨薇，敌人强大，待会儿情况不妙的话，赶快离开，带着青山远走高飞。老爷子，我出手，您放心。赵家这阵仗，就是顾云深这个老东西，也只有挨打的份儿。你出手有什么用啊？来，不要让林雨薇死得太痛快，我要慢慢的折磨她。一群蝼蚁也想断我手脚。阿尚，折磨人我擅长，保准让你满意。给我上！雨薇，你用了什么功夫？怎么一句话就让一群宗师倒下了？类似狮吼功这种东西吧？这都是林小姐的基本操作，淡定，淡定。基本操作？龙会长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您觉得我会被你儿子那几句话给吓得，冒着掉脑袋的风险去对抗赵家？你该不会在雨薇手里吃过亏了吧？哎，我可早就说过，雨薇神通广大，我早就说过吧。雨薇，你到底有多强啊？这么说吧，仙人之下呢，我无敌；仙人之上，我亦无。别以为打死几个废物就天下无敌了！来人，让他们看看我们赵家真正的实力！是。这几个人竟然全都是半步爆丹境的存在，而且底蕴比我更足。若是1对1的情况下，我都不可能是对手。那岂不是说咱们今天必死无疑了？老爷子，您放心吧，就算是赵无极来了，我一只手也能捏死，更何况眼前这几个半步爆丹境呢？打断他的手脚，剩下的交给我，我要把他凌迟处死！给我上！这怎么回事？他们怎么败了？林小姐刚才出手了吗？你是怎么做到的？这可是4个大宗师啊，怎么一瞬间就都倒下了？邪门了！你不是要断我手脚吗？不是要让我生不如死吗？你跑什么？到底想干什么？当然是要杀你。雨薇，你不要冲动。据说赵伟博的父亲赵东来最疼爱赵伟博了，你杀了他，那我们真的跟赵家不死不休了。我爸是赵家家主，你要敢斗我，我让他把你挫骨扬灰。放心，你爸呢，也在我的死亡名单里。哎呀，雨薇，赵伟博要死在你手里，那赵家就彻底跟我们不死不休了。是啊，林小姐，赵家麾下的武王殿，光宗师境的就有上万名，就算您实力高强，倒是也难以招架呀。听见没？你要是敢斗我，我爸必然会把顾家灭门。放心，等你死了，赵家很快就会被我灭门。记住了，杀你的人是林家林雨薇。
哪个林家？林家，西南林家啊，也是西南林家的余孽。赵家灭了林家满门，你死在我手里，不算冤枉你吧？不，别杀我！我把你们林家的大夏龙雀还给你。大夏龙雀，我亲自找赵无极去。那给个机会。别担心，你只是先走一步，我马上就送赵无极去见你。完了！赵家二少死在这里，整个南省都要被牵连了呀！他真的疯了！赵家可是大夏第一鼓舞世家呀，这可怎么办？赵家一怒，俯视万里，顾家这次真的完了。林小姐，您冲动了，这赵伟博着实杀不得。赵家的人都该死！你敢杀二少？回去告诉赵无极和赵东来。就说10年前林家灭门之仇，我林雨薇回来报了。雨薇，你等一下，保持警戒，不要让人过来。雨薇，你……老爷子，咱们都是一家人，有什么话大胆说。雨薇，刚才我没太看明白，你和赵家有仇？10年前。我林家也是4大顶级鼓舞世家之一，赵家觊觎我林家至宝轩辕秘藏，于是他派袭了大量高手攻击我林家，将我林家满门抄斩，只有我侥幸活下来了。啊！没想到你竟然是林家的后人，血海深仇，不共戴天。原来如此，现在赵伟博已死，赵家一定知道你还活着的消息，他们肯定会疯狂报复的。赵家高手如云。我们一定要好好商议一番才好。对，不用这么麻烦，等着他们一个个过来送死就好。雨薇，我们知道你很强，但你能不能给我们透个底？你到底有多强？5道极致，破碎虚空，也敌不过仙人一指。雨薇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云山雾罩的，这完全听不懂啊。不过，听着很牛逼啊！这世间竟有真的真仙在。抬的什么东西进来？晦气！家主，这个是二少啊！韦伯是谁杀死的？杀二少的人叫林雨薇，他还让我给您带句话，说10年前西南林家的林雨薇回来报仇了。哦，竟然是西南林家余孽林雨薇，怪我当年没有把林雨薇这个孽种追杀到底。家主，您节哀。现在顾家和天龙会也跟林雨薇勾结在了一起，恐怕二少的死只是个开头。好，今天我赵东来对天发誓，我一定要亲手杀光林雨薇和顾家全体人员，还有天龙会的龙守成，我要用他们的鲜血祭奠我儿子的在天之灵。林雨薇，这次我看你是怎么死的！来人，以我的名义传武王令，命令武王殿3万宗师强者全部赶赴京海，杀林家余孽，灭顾家满门，屠天龙会。是。林雨薇，你没事吧？爷、爸，你们还好吗？我们能有什么事儿啊？好着呢。你们
是怎么解决问题的？赵家既然同意让你们回来了，解决不了问题，那就解决制造问题的人呗。什么意思啊？我把赵有博杀了，他不在，自然就没有人拦我们了。你没事儿吧？我就是把赵有博杀了而已，至于这么大反应吗？儿媳，他可是赵家二少啊！完了，听说赵东来最喜欢赵伟博了，你把他杀了，赵家人会疯狂报复的。插播一条紧急消息：隶属赵家的武王殿突然精英进出，3万宗师集体赶赴京海，疑似有大事发生。赵家武王殿倾巢而出，真是雷霆震怒啊！3万宗师，这么大手笔吗？哎呀，这下难搞了。现在知道怕了，有什么用啊？已经来不及了。谁说我怕了？我就是嫌麻烦，毕竟就算是3万头猪，我也得杀个3天3夜呀。算了，我找萧天策来帮忙吧，我也懒得跟蝼蚁这帮人计较。叫萧天策来？萧战神可是麒麟殿的创始人，那麒麟殿是大夏第一机构，就连武王殿都不是麒麟殿的对手，你凭什么叫他过来啊？哪有你说的这么邪门啊？我还要给你雕玉牌，你拿着这个去麒麟殿南首分部，萧天策自然就会找人来支援你了。你还吹牛？你是嫌一个武王殿还不够我们头大吗？我信。哎，这就叫眼光，好好学着点儿。哎呀，爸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跟着闹啊？我相信雨薇。走，青山，我跟你一起去麒麟殿搬救兵。爸，林雨薇是不是给你下蛊了？胡说，雨薇那么正经的人，怎么会做那种下三滥的事啊？我原本只是好奇，你为什么相信林雨薇？拿着一个手办就能命令麒麟分部行事，现在看起来你好像真的相信他。难道林雨薇真的有下蛊的能力？你懂什么？雨薇神通广大，远超出你的想象。哎，来人止步！麒麟殿今天不对外开放，赶紧离开！两位，我来求见麒麟殿京海分部负责人谢提督，烦请二位通报一声。谁要见我？谢提督，我是京海顾家家主顾正道，想麻烦你一件事。今天萧战神手下第一护法叶龙大人要来我们京海分部视察，我没时间跟你们多说，现在你们所有人都给我离开！谢提督，我们是来有事相求的，我手上有麒麟殿的信物为证。这玉麒麟，你们是从何处得来的？谢提督，这是我儿媳给我的。好啊，你们冒充麒麟殿的信物也就算了，还敢来我麒麟殿分部招摇撞骗，分明是不把我麒麟殿放在眼里。来人，来！爸，我就说不能听林雨薇的。谢提督，您再仔细看看，这不会是假的，我儿媳妇不会骗人的。我是什么身份，还能认不出来麒麟殿的信物？就这破玩意儿，地摊上10块钱的物件，还能骗得了我？这破玩意儿还挺结实啊！给我拿个大锤来！谢提督，不能砸，这可是麒麟殿的信物。爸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就别管这个了。怎么能不管呢？我先砸了这个破玩意儿，然后再砸你这个死骗子的脑袋！哎，住手！谢卫，你是想造反吗？叶大人，您来了。我刚在处理一起诈骗案件，有失远迎，请您恕罪。闭嘴！有眼无珠的东西！拿着灵符的人呢？快带我去拜见！拜见？哟，这破玩意儿，不，
这灵符是他们拿来的。把人给我放了！放！这灵符，你们是从哪里来的？这个是别人给我们的，说是拿着这个可以调动麒麟殿的天策军对抗武王殿，保住我们顾家。你们想从麒麟殿调多少人过去？可以调兵吗？原则上来说是越多越好。当然，如果有不方便的地方，那就不用太多人也可以。没有什么不方便的，麒麟殿的10万精锐宗师可进出。这个东西的权限这么大吗？比你想象中的权限更大。这个太好了，林雨薇总算靠谱了一次。顾少尽管安心回家，有麒麟殿在，不会让武王殿动顾家分毫。谢谢你们。叶护法，麒麟殿是我顾家的大恩人呐！我现在先回去向我家老爷子报喜了。走。叶护法，我们真的要为了灵符去跟武王殿为敌吗？你知不知道，就算是天策战神本尊过了，见到拿灵符的人也要磕头跪拜。你竟敢冒犯他们，等着被处分吧！战神，您的天策灵符在青海分部出现，您的师尊出山了。爸，回来了。情况如何？见到谢提督了吗？他怎么说？见到谢提督了，他直接派人把我们赶出去了。我就知道会是这种结果。哎呀，我就知道会是这种结果。你个臭小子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有心思拿你爷寻开心？要把你爷急病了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什么意思啊？刚才青山是在骗我。雨薇那个玉麒麟真的能让谢提督帮忙？谢提督确实没帮忙，但是麒麟殿的首席护法叶龙大人今天也来到了京海，他看到了玉麒麟，当即拍案，决定派出10万宗师来帮我们对抗武王殿。哎呀，太好了！麒麟殿有爆丹巅峰的天策战神坐镇，他手下有10万宗师，完全能吃住武王殿。叶护法带人来了吧？还没有来。那他有没有说什么时候来？我们去接他一下。他最近好像也没定，就是说让我回家先等他。怎么会这样？武王殿随时都可能过来，麒麟殿就算是有心帮忙，只要叶护法没有带人过来，那也是鞭长莫及。要不我再去找一趟叶大人？你的玉麒麟都没拿回来，怎么去找啊？算了，求人不如求己，咱们做好最坏的打算，靠自己硬扛武王殿吧。你去哪儿？我去找林雨薇谈谈。去吧，不管怎么样，你们也是新婚燕尔，抓住这有限的时间，好好话别一下，然后我安排你出国，远离这些纷争。你回来啦？林雨薇，我要和你谈一谈。什么事儿？你说。刚才我和爸去了麒麟殿，把玉麒麟给了叶龙护法，他也的确答应帮忙。可武王殿随时可能过来报复，麒麟殿的态度又没有那么积极，可能不太靠得住啊。放心吧，他们既然收了灵符，到时候一定会过来支援的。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，麒麟殿人数众多，反应起来肯定没有那么积极。爷爷已经做好了最坏的打算，他准备让我出国，躲避纷争。所以你是来跟我道别的？不，我是来告诉你，我不走，我要陪着你，陪着你们一起面对。既然你不相信我能收拾赵家，那有机会走，为什么不离开啊？
谁让我娶了你呢？我又做不到那种大难临头各自飞的事情。既然不走，那你就好好在家待着。哪怕麒麟殿的人不来支援，我自己一个人也能摆平武王殿，只不过麻烦了一点。你还真能吹牛啊！我已经做好了打算了，就是希望下辈子可以走点运，不要再和你成为夫妻了。等我灭了赵家门之后，我会让你们顾家成为大夏第一豪门，让你顾青山成为全天下最尊贵的少爷。到时候你可就希望要生生世世跟我做夫妻的好。不得不说啊，你心态还真强大，都这个时候了，还有心情开玩笑。如果不是因为和赵家结仇了，我相信啊，你一定能闯出来一番事业的。林雨薇，我是北方赵家家主赵东来，我在东郊陵园等你。1个小时之内，如果你不来，我就让整个京海天倾地覆，血流成河，让全城的人为我那无辜惨死在你手里的韦伯孩儿陪葬。赵家这么快就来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啊？对了，糖，拿这些钱，快跑，离开南省，越远越好。为什么要走啊？既然他们来了，那我刚好跟赵家收点利息啊。你收个鬼啊！先不说那3万宗师，这一次就连赵东来都亲自来到了南省，你还不知道你闯了多大的祸吗？赵东来可是爆丹境的强者，爆丹剑神，金刚不坏。剑神金刚不坏，剑仙那就跟纸糊的一样。再说了，如果我走了，击败外南省人怎么办？有官方在，赵东来就算是再厉害，他也不可能屠城。至于我们顾家，大不了就躲到城主府去，只要能保住性命，就算是赔了所有的家产也没有关系。你不一样，杀了赵伟博，你只要过去，就绝对会没命的。既然你说你干不出来那种大难临头各自飞的事情，难道我就能吗？算了，懒得跟你说那么多。你好好睡一觉，我取了赵东来的狗头就回来。赵东来，听说你找我。青山，青山，青山，快醒醒！赵家都打上门来了，你怎么还能睡得着觉呢？我睡着了。林威呢？我还要问你呢。龙会长听到了赵东来的隔空传音，所以赶过来找雨薇商量对策。他去哪儿了？他把我点晕了。他一定自己去东郊陵园找赵东来了啊！哎呀，雨薇怎么这么冲动啊？他这是去送死，简直是胡闹嘛！他是怕拖累我们，不行，我们得去救他！快把家里所有的高手都带上，驰援雨薇。高手都在楼下集合完毕了，随时可以出发。事到如今，只有跟林小姐一起反抗赵家才有一线生机。我跟天龙会的所有高手，跟你们一起去驰援林小姐。走。赵东来，听说你找我。林雨薇，是我。10年前，让你侥幸逃生，你不躲着苟延残喘，为什么出来要杀了我的儿子？知不知道，我现在只想把你千刀万剐。你想，可不代表你有这个能力。
我赵家武王殿出动了3万宗师，又有我这个爆丹境强者亲自带队，毁灭荆海都是片刻间的事情。我没有能力把你千刀万剐。一群蝼蚁聚在一起，也抵不过我的一脚。闭嘴！哼，当年我们在你们林家找的轩辕秘籍是假的，既然没死，那真的轩辕秘籍一定在你手里。现在你马上把它给我交出来，我可以考虑给你一个痛苦。若是你能把赵无极那个老乌龟叫出来，我也可以考虑给你留个全尸。放肆！竟敢对我父亲不敬！哼！既然你不识相，那我就先废了你。正主没来就少废话，你们一起上吧，我赶时间。够狂妄！来人，让他见识一下我们赵家的实力。人多欺负人少是吧？麒麟殿的人怎么来了？弟子萧天策拜见师尊。我等拜见林小姐。天策战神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赵家仗着人多，妄图欺我的师尊，我怎么能不来呀？这怎么可能？林家余孽竟然是天下第一战力麒麟殿的祖师爷，大夏最年轻的无敌战神萧天策，竟然是他的徒弟。不错嘛，才短短5年时间，就把麒麟殿搞得有声有色。多谢师尊的悉心指导，才让麒麟殿如今有高手如云的场面。林家余孽竟然有这等本事，这一定是轩辕秘藏的缘故。不过你自己也有些懈怠，我教你功法已经5年，你才从普通人修炼到区区爆丹境中期，才花了5年，从普通人变成爆丹境后期，还要挨训。哎呀，这是做什么？我再给你1年时间，你若是突破不了先天境，你以后就不要说是我徒弟了，我可看不起这人。弟子惭愧，让师尊失望了。师尊您放心，待今天等我收拾了这个赵东来之后，回去一定闭关苦修，1年不半年之内一定突破先天境。起来吧。我在跟你们说话呢，难道我堂堂的爆丹境是个透明的吗？那又如何？赵东来想好怎么死了吗？萧天策，你真的为了这个凌驾余孽与我赵家为敌吗？胆敢侮辱我的师尊！师尊，这赵东来狂妄至极，不如就让徒弟代劳，替你斩杀了他。哼，斩杀我？你还没那个能耐。哼，好，等我给我儿子报仇，我再夺回轩辕秘籍。我背后有10万宗师，阁下当如何应对啊？对，你是有10万宗师，可我的背后是北方赵家。我的父亲已经是接近武道极致的存在，你麒麟殿真敢跟我赵家不死不休吗？那今天就由我来斩杀了你，替我师尊报仇雪恨。我倒要看看那个赵无极能奈我何。天策，这是我的家仇，我要亲自报。你且去旁边候着，让我亲自收拾他。哈哈哈哈哈！要是让萧天策上的话，也许我会费点力气，但是你不知天高地厚，前来送死，那正好让我少费一些力气。杀你，探囊取物而已。够狂！先让我赵家的大宗师掂量一下你的分量。林雨薇，受死吧！你还不配死在我们家族手上。铁骑，不要先取他的性命，先废他手脚和修为，我还要从他的身上取出秘籍。滚！你这林家余孽还真有点本事，
怪不得这么狂。只可惜你很不走运，遇到了我。这是要现出原形。师尊，他应该是服用了提升实力的丹药，现在他的境界已经达到了爆丹境的巅峰。师尊小心！小心什么？别说他这种靠吃药才获得的假爆丹境，就算是真正的爆丹境巅峰，只不过是我一巴掌的事。师尊教训的是，不如这样，师尊由徒弟代劳，先试试这赵东来的斤两，再由您来亲自斩杀。你确定？我可是您的亲传弟子呀！再说这些年我的修行也是小有所成呢。也行，那你上吧。萧天策，你知不知道我服用虎豹丹之后，已经有准先天境的实力，还敢与我为敌？你找死吧！赵东来，你难道不知道吗？服用了虎豹丹之后，实力确实可以增长半个小时，但是自身的境界将会永久下降2个小境界。今天我就替师行道，斩杀了你这个孽障！只要我把你干掉，然后再把林家余孽手里的轩辕秘藏找出来，这点付出算什么？就你这实力，也配阻挡我赵东来的路？不堪一击！师尊，有点扛不住了，接力接力！一个伪先天境就这么快把你打败了，真是丢人。师尊，那再怎么说，他也是先天境啊，你能不能不要说的这么轻松啊？丢人！先丢他的命，再丢你的命，拿命来！雕虫小技，班门弄斧！剑来！家主死了！10年了，你终于回到我林家后人手里了。赵东来实力已经到达了准先天境，就连天策战神都无力对敌，却被林小姐直接秒杀。林小姐的实力到底强大到了什么地步？恭喜师尊夺回传家宝，并报仇成功。大夏龙雀虽然回来了，但是仇只报了一半。家主已经被人害了，我们回去也是死，不如大家一起联手拿下凶手，博个一世生机。天策灵符在此，所有人蹲下，双手抱头。竟然是天策灵符！灵符现世，教主不保，所过之处寸草不生，祸不及家人。我投降！我投降！人投降！把他们给抓走！是。萧天策，弟子在。你亲手把赵东来的狗头给我送回赵家，告诉他们，这只是一个开始，我会亲手把北方赵氏所有的嫡系消灭，让他们血债血偿。是。爸妈，还有10年前枉死的林家英烈们，不孝子孙林雨薇已经夺回了林家的传家之宝大夏龙雀，也斩杀了赵家的嫡系赵东来父子。但是这还远远不够，我要让赵无极也死无葬身之地。